生蚝。香着了，刺身，大肥蚝。一口都装不下。三文鱼，三文鱼片儿，老满足了。好了。扎嘴。扇贝，蘸这个好吃。
三文鱼，哇，三文鱼面条。三文鱼片儿，好鲜呐！太过瘾了。扇贝，带黄的。厚切三文鱼，加上三文鱼花。过瘾了。
我的天呐，美味！老爽了。太辣了。生蚝，刺身，这个大。妈，老香啊！扇贝，可好了，多新鲜！这个边儿超级好吃。扇贝肉，
真肥呀！现在。扇贝，这圈黑色的，这儿都是它的眼睛。我原先我也不知道，哇，太有食欲了吧！老香了，鲜不鲜？哇！有机会可以试试，挺好吃的，挺好吃的啊！爱吃海鲜的人。来个生控，厚切三文鱼加上夹馅大虾。
扇贝，哎呀，我把这个摘下啊，别着急。你们都不愿意看我吃那个。多咸！哎，扇贝柱。这个边儿嘎嘎脆。夹馅虾，文贝。哎呀，可以试试这个贝类啊，特别好吃，甜的。
难免会有点沙子，洗了还有呢。都是。我这边拿水涮着，还难免会有一点。过瘾。牛骨髓面条，牛骨髓。
生呛大虾，哇，好大呀！大羊排，脱骨。
肥了。网红3件套，羊骨肠。豆包肉，羊肚包羊脑，大肠包脑。